謝喪屍嘅。炮公送翻俾你哋嘅喎。喪屍。啊，演技好好啊！演技係啦，可以隨便合照喎。啱嘛？嘿，亲情河边草，遥遥天不老，拍角度不及，像是亲未了。是的，我们现在来到这个中环码头，看，来到香港还可以看到这个海，是不是非常的快乐，非常的惬意，让整个身心灵都提升了呢？是的。我们现在要往那边走，去5号码头。哎呦，船来啊，船来接我了。深深伤心太平洋，不要紧。真的伤心。我的船已经来了，我现在要去。我的船来不来？来啦！我的船哦，我已经在船上了啦。现在要去哪里呢？去長洲。去長洲做咩啊？去長洲搶包山啊！哇！點解要去搶包山呢？因為嗰個包山嘅包好大好味。啊，咁樣你要號碼都去搶包山啊？對啊，我們再來唱這首。我等的船已經來，我們去長洲做什麼？去搶包山，搶大包山，把它統統搶回來。搶到都不用錢。看看這個，我們在這個中環碼頭的5號碼頭搭這個船要去長洲。是的。我們要搭1個小時的船哦。很酷吧？對，我來拍這周圍。沒有錯。哇，這裡的環境非常的漂亮啊！好漂亮哦！對啊。那來拍照好了。哇，還有一個很像那個郝一博說的，你認為這一棟建築物，認為這一棟建築物像什麼的建築物？哇！我要拍照。我們在海上了，好不好玩？好啊，一定要來。耶！接下來要來拍照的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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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要做風雨中的電筒算什麼？他剛才不要跑，至少我們還有夢。還有嗎？還有嘛？你看，我們現在來看這個香港的景點，非常的漂亮啊！這裡真是水清沙遙，然後這個海景非常的好看，非常的亮麗。是的。坐在這裡真是愜意，好像退休了。現在我們還在往長洲的路上。是的。非常期待長洲的包山的包，我們要去搶了。現在已經來到這個長洲，快到長洲要靠岸了。沒錯，有。來，這裡。什麼威尼斯之川？香港威尼斯之川。香港威尼斯之川的長洲，我們已經來到了。來拍拍這個景。非常的風光明媚。現在要來炸船屋。水清沙幼。我們是要過來這邊炸船屋的，知道嗎？炸船屋。哎呀，黑社會不是都這樣？
像南坡那样吗？是啊，进去，我们现在就在等，等一下就要来蓄势待发，砰！要去常州抢包山。对，抢包山。抢包山是一件很重要的神圣的任务。神圣的任务。